走走好不好？哎呦，打人呀！不能打人啊！认得我了呀！认得出我了呀！哎，才多久不见都没认得了，就打人了呀！认得的，你说我不是打你，我是摸一下，用的力度力度大了。你要倒数跑哎！摸摸摸摸摸！咦，是不是？小杨，这个是你的不？又戴又帅，是他的呀。你说这种笑容谁看得了？今天拿出来一个玩给他。哦，那个我叫妈妈。妈妈。嗯。想走路了是吧？啊，走路走路，我看见你在视频看到你说要走路了不？哎呀，可以不？随便，轻轻一扶，想走了，走慢点。不用我自己慢慢走，慢慢走。拿那个车子来推，他一人，他一人拿那家车，他一人转弯了。他想走路，他想走路啊！你看呢？耶，好乖哟！我就抱一下鸡哦。摸一下就得了，不能那么用力的吧？笑啊！哦，要什么？哦，推凳子是吗？要推凳子。我推凳子，来。这个太逗了，要拿那个小一点的推哦，推得动吗？哟，可以推啊，推得，嗯，用这个太矮了。你要推哪个？这是什么？咦，咚，蹦，你怕吗？蹦，哎，好玩，好玩吗？好玩哦。蹦，再近的话都会走路了哦。应该是。如果这段时间比较忙一点。人家说回娘家一次了就会多一辆东西的。以前二舅娘说，就是那个二哥那个说带了孩子回娘家，然后会走路了。就是多回来一点哦。没事的时候多回来一点哦。你看回来一次又长牙了哦。又长了一颗是吧？旁边那颗牙又长了。他这个笑容真的是人家抗拒不了那个笑容。走，叫师傅吃中午先啊。嗯，好的，中午先了。嗯，先吃中午。好嘞，来，坐到里面来。啊。自己走。给他自己走。哦，好嘞。来，好了，我们吃先了啊。嗯，好嘞。嗯。好，吃东西喽。哦，师傅，你先去吃粥。啊，吃粥。怎么不买？就是这么几个小孩了，我也没有小的了。我想买个自己小孩，这么小的就没有机会了哦。买这么多，穿着两个这么多啊。我们要去，哎呦，走吃粥，快点。对，去吧。吃粥，哇。不想吃饭。这个很好吃。放在这里。不想吃饭，这种天吃粥呢。这里。看到我这里了。他看你了。你不咋。对糖感兴趣，对狗狗感兴趣。哎呦，看出来那么张嘴那么大咧，上当没？拿湿纸巾来，擦一下嘴巴，嘴巴脏脏的，你不能吃糖糖，想大些了哦。那给个果你，那，大苹果。给它吹。嗯，没。咬得动吗？咬得动吗？再咬一下。磨牙苹果是吗？嗯。来，看它怎么。咦，得了，咬的又吃了。哦，我们自己抖起来，等你一下，看你一下，懂吗？有。那不是带小孩过来了。我以为他带小孩，我说没看见小仙仙的。他在家跟我妈，我过来办一些事情。好，那我得看一下你，我回去了。得看一下我。一起逛街吗？我没得逛逛街呀。你看他，你不看我吗？啊？那你不看我吗？我看你了呀，我说，啊，我看你，我回来你还在睡觉了哟。师傅说看你的宝来了。我回来你还在睡觉，好了，我回。刚刚回来，我回忙走了，航航，师傅回去了不？拜拜。赶紧逛一下嘛。我没得空逛街，没时间逛街啊。今天停播。不是规定，但是我要回去有点事情，不是说我本来我都不喜欢逛街，等一下跟他去逛街，哎呦跟那个女孩子去逛街，等一下我逛得很累。我今天脚痛了，怎么了？跟这个女孩子去逛街，哎呦。你逛。哦。我脚痛了，走不了多久了。
他们都怕我了。那不是，他这年一边手抱着他儿子逛街，一逛就逛了几个小时的，跟你说不是开玩笑的，我怕。看你的饼，看你的。好了，我回去了，你们吃东西快点。那我看你啊，吃什么喽？走。啊，你借我的宝了。哪里？那不是我说的，我没说。刚起来你就回去了，那我赶了我回去的。那好了，你什么时候过去？你什么时候过去？过两天吧。好的好的。好的。我回去了。回去了。啊。过两天阿珂也过去了啊。往这边走就直接上高速了。慢走。好的，拜拜。好的。拜拜。